你上一次在医院睡一个晚上嘛，对不对？对。那天睡得好吗？不好，我家的床太难睡了。不过有时候如果在医院睡得不好，也可以使用居家的睡眠检查。真的，那你为什么不早讲呢？对，不过居家睡眠检查缺少一个脑波啦，有脑波的检查当然还是会比较准确。不过当然是在医院做的检查会得到比较多的资讯，显示你整个晚上睡了大概80%的时间，就是代表你还有20%的时间是醒着，可能是因为真的是认床的关系。好，那一般来讲，这个数字呢，只要有70% 睡着以上，这个报告就算可信的。你的睡眠呼吸中止的指数啦，1个小时高达55次啊，正常要小于5次啊，你是正常人的11倍嘛。睡觉还是有缺氧，你最低的血中氧气的浓度呢，只有74% 而已，正常要90% 以上，所以代表你睡觉呼吸缺氧的情况还算蛮严重的，所以这个会让你整天都昏昏欲睡，睡不饱的感觉，甚至有些人可能会头痛啦、常头晕啦、血压高啦，可能都跟这个睡觉缺氧有关系哦。但睡眠的结构倒是没什么大问题，通常大概20% 到30% 都是塞在鼻子的部分。好，我们气流从鼻子呼吸嘛，它经过鼻子就会来到这个叫做软腭，我们有些人叫小舌头啦。好，还有舌头后面我们叫舌根的位置。鼻子大概可能呼吸中只占了30%，因为鼻塞或是鼻中隔弯曲的关系。好，那剩下的70% 呢？因为我们睡觉的时候是躺着的，所以它这个软腭和舌头就会往后倒，因为重力的关系，那就这个部位就会变得很狭窄，所以气流30% 不见了，经过这个地方，可能又50-60% 不见了，最后只剩下10-20% 的气流到你的气管，所以当然会有一些缺氧的情况。那这边因为有狭窄，所以呼吸气流会有乱流。那你的舌头和小舌头震动呢，就会产生打呼的声音。好，那有些人侧睡会好一点，像是你这个睡眠检查的报告呢，我们就发现你的侧睡竟然可以让你呼吸中止可以变成轻度的。好，不过当然一般来讲，很多人不能一直维持侧睡啦，有时候你睡一睡，你就会躺平，这种是比较没办法控制的。那当然一般市售有一些我们叫侧睡枕，它就是枕头中间凹一块，让你没有办法平躺着睡，你就会在侧身呼吸器一样，因为那个也会有异物感卡在你的脖子或者头上面，所以你也会觉得不舒服。所以我想戴不住又要处理呼吸中止的问题的话，那就可以考虑手术的部分了。OK， 那我想还有一个方式就是有些人他可能也会去戴止鼾牙套。或是呼吸中止的牙套，不过这个东西当然也要自费，而且它也不是每个人都戴得住。你可以想象你睡觉的时候咬一个东西在嘴巴里面，一样跟你呼吸机戴在脸上，其实都很不舒服的，就是会有异物感，会睡不着。